그래서 내 삶은 잘 가지도 않는 이 발연자! 亲情和爱情的决裂，痛苦和欲望的挣扎，在爱人和亲人之间要如何选择，隔阂越来越深的母女要如何走出交流困境，这就是我们今天为大家带来的电影《世界尽头的爱》。一辆轿车行驶在蜿蜒的公路上，驾驶位的女士脸上略带愁容，繁华的都市夜景，川流不息的车辆，鳞次栉比的高楼大厦，一间高档住宅内各色奖杯摆满了桌子，在众多奖杯中有一张一家三口的全家福，照片里的男人瘫坐在沙发上喝酒。影片一开始，驾车的女士这时回到家中，刚一进门就被丈夫质问为什么这么晚才回家，疲惫的女人解释因为去乡下演讲，回程堵车。男人却并不相信，故意没事找茬，女人不想理会他，却遭到了他的毒打。两人的女儿听到动静冲出来，试图拦下父亲，男人也打了女儿，再也忍受不了的女人拿了刀冲向自己的丈夫，千钧一发之际被女儿拦了下来。女人名叫徐志英，是大学老师，课上她讲到莫迪里安尼的话，画家一生与药物、酒精、贫困斗争。34岁去世后，他怀孕的妻子也跳楼身亡。戴着墨镜的智英讲完幻灯片后，打开了室内灯。学生们看到他脸上的伤痕，不禁窃窃私语。智英打电话给女儿郑佑珍，在网吧的佑珍不愿意回家，和女儿会合后，郑佑珍劝母亲离婚。智英却说等他在学校成为专任教授之后，就送佑珍父亲去医院。佑珍对母亲的说辞嗤之以鼻，他拿出一瓶花花绿绿的药片，他知道智英一直在服用安眠药，他让母亲承诺不会丢下他一个人。母女二人回到家，面对的是醉到不省人事的父亲。郑佑珍脸上带着伤痕，和朋友素颜倾诉心中的痛苦。暴力的父亲漠视一切的母亲，所有一切让他心中充满仇恨，他发誓要复仇。素颜去找了智英，得知这件事的智英责骂佑珍说谎，两人在车上大吵一架。佑珍说不久之后大家都会死，智英回答他希望那天快点到。佑珍向父亲道歉，他不明白明明父母相爱为什么还要吵架。父亲告诉他，因为他们不知道怎么爱对方，而他只想通过酗酒结束这一切。学校通知徐智英虽然提名了专任教授，但是最后还是落选了，而落选的原因竟然是因为家庭问题。在学校任教10年的智英觉得这个理由无比荒唐，自己明明是受害者，却要受到不公正的对待。心中苦闷的智英回到家，自暴自弃地同丈夫一起喝酒，结果两人又争吵了起来。被打得失去意识的智英清醒过来时，发现丈夫死在了沙发上，救护车呼啸而过，新闻也报道了前网球选手陈诗家中的新闻，嫌疑人正是郑佑珍。郑佑珍在犯罪后企图服毒自杀，幸好送医及时，捡回一条命。吓坏了的智英陪在女儿病床边，女儿醒来后两人抱头痛哭。接受警察调查的佑珍回忆起当时的场景，放学回家的她看到母亲躺在地上不省人事，满头满地的鲜血，父亲在沙发上醉醺醺地坐着。伤心欲绝的佑珍吃了很多母亲的安眠药，又向父亲的酒里下了毒。看着父亲喝了毒酒，佑珍又害怕又难过。在犯罪现场回忆一切的佑珍痛哭着跪倒在地，各路媒体的闪光灯亮成一片，而智英只想要保护女儿。通过智英的努力，最后通过了对佑珍减刑的判决。3年后，佑珍带着鲜花去祝贺母亲荣升专任教授，和母亲的同事一起为她庆祝。庆祝结束后，提了新车的徐智英和佑珍开开心心地回家。途中去加油站加油的时候，遇上了细心热情的工作人员东河。对方不仅交代了新车驾驶的注意事项，还帮喝了酒的智英叫了代驾。佑珍调侃母亲，结婚对象就要找这样的人才行。因为没有叫到代驾，东河便暂时充当了驾驶员的角色。到达目的地，东河离开的时候，佑珍为了感谢他，把车上的花束送给了他。智英在学校和朋友美颜聊天的时候，突然被同事宋教授求婚了。智英和朋友都觉得很好笑，并没有当真。美颜问智英为什么不愿意再结婚，因为当年的事故，智英觉得自己不配再走进婚姻了。不过所幸他还有爱自己的女儿。美颜告诉佑珍宋教授追求智英的事情，佑珍觉得宋教授看起来人很不错，很为母亲开心。佑珍问母亲喜不喜欢宋教授，她希望母亲能过自己的生活，不用担心他。佑珍觉得如果母亲以后和宋教授结婚，自己也需要提前认识一下对方。智英答应带女儿和宋教授见面。赴约途中，智英告诉女儿宋教授的妻子因意外去世，还和女儿讨论着宋教授的学术论文。
感慨宋教授的惊人才华，明明油箱还有油，智英却要说去加油。在加油站，智英向佑真坦白，宋教授过于沉溺自己的世界，和佑真的父亲很像，他想要找一个正常人结婚，这个人就是东河。智英让女儿和东河聊一聊，东河带着佑真参观了自己的家，希望得到佑真的认可，但是佑真的态度却很冷淡。回家的车上，佑真对母亲隐瞒自己的事情很不满，他也不希望母亲和东河结婚。智英不理解佑真对东河的反感，母女俩因此产生口角，不欢而散。智英找到东河，准备和他分手，他不想伤害佑真，也知道不管当下多么爱对方，时间久了爱都会消失的。佑真向母亲道歉，希望她嫁给喜欢的人，但是自己要搬出去住。智英断然拒绝了女儿的要求。佑真找到东河，和自己的母亲结婚会很孤独，如果可以接受这点的话就可以结婚，也希望他能好好爱自己的母亲。得到了佑真的认可，徐智英和东河步入了婚姻的殿堂，婚后的二人很幸福，但是佑真却总是显得心事重重。智英因为工作拜托东河去学校接佑真，到了学校的东河才发现佑真早就退学了。东河没告诉智英真相，只说希望智英可以多陪陪女儿。累了一天的徐智英嘴上答应着，却并没有往心里去。第二天，东河问了佑真退学的事，佑真希望东河能对自己母亲保密，因为同学知道了他当初上新闻的事，学校里谣言四起，所以他才退学的。佑真每天做不同的事情消磨时间，东河陪他喂海鸥，希望他能对自己的母亲说实话。佑真却不这么认为，他觉得母亲眼里只有工作。之前母亲一直因为自己郁郁寡欢，现在好不容易开心了，他不想毁了这一切。东河还陪佑真去游乐场玩，佑真终于露出了笑脸。晚上，智英告诉东河自己要上电视节目了，之后可能会更忙碌。东河看起来却并不为智英高兴，智英以为东河不喜欢自己的工作，其实东河只是为佑真担心。他告诉智英，过去的创伤仍然在影响佑真，智英却觉得那些都是过去的事，应该被遗忘。自己的女儿自己了解，两人谈话无果，听到他们对话的佑真很难过。佑真、东河同智英和他的朋友们一起吃饭，餐桌上，佑真因为身体不适显得兴致缺缺，东河陪着他在室外透气，智英因为两人的不配合有些生气。智英完全没有倾听理解女儿的想法，只喜欢把自己的想法强加在佑真身上。东河在游乐场找到了发高烧的佑真，看到生病的佑真，智英才感到自己作为母亲的失职。佑真向智英坦白了自己没去学校的事实，智英很生气，母女为此大吵了一架。智英想和佑真好好谈谈，佑真再次提出要搬出去住，智英希望东河能劝劝佑真，让他不要再任性搬走了。他其实很依赖女儿，不想离开女儿。佑真没有搬走，但是家中的气氛也很沉重，智英为此很苦恼。美颜问他当年佑真判决举证的真相，智英只是默默流泪，什么也没说。母女俩坐在以前常去的咖啡厅，智英问佑真要不要去国外读书，佑真同意了出国。准备去上班的智英建议全家一起去度假，佑真和东河并没有反对智英的建议。原本要去上班的智英临时返回家中，发现了佑真和东河的事情，情绪失控的她歇斯底里一通发脾气。智英在课上讲戈雅的作品，话里透露出的画家对人类无尽的爱与恨，讽刺了现代人的愤怒与悲剧。最后，智英选择了离开，她希望女儿能生活的幸福，自己也会努力好好生活下去。原本以为智英会迎来新生活，却没想到迎来的是她的葬礼。三年后，佑真和东河继续着他们的生活，并不幸福的他们在痛苦中挣扎，不知道何时才能获得解脱。有句话说，父母永远在等孩子的感恩，而孩子永远在等父母的道歉。有时候父母的爱会变成孩子的枷锁，其实家庭中最重要的是沟通，不要把自己的意志强加给别人，互相尊重，互相倾听，家庭生活才能更和睦。好了，今天的解说就到这里，我是巧妹，如果你感兴趣的话，欢迎关注、点赞、转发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